李湘再次炫富，王诗龄一身奢侈品，戴2000元帽子，背8000元包包。李湘炫富更是大家熟知的事情，曾经直播中晒出自己豪宅，简直和宫殿一般。李湘更是很爱惜自己的女儿，从小就让王诗龄背名牌包包，坐着豪车。小时候，王诗龄因带有繁多的奢侈品，更是被网友质疑，李湘这是在给女儿指引不好的价值观。随着王诗龄逐渐的长大，很多人更是看到王诗龄的改变，从曾经胖嘟嘟的小女孩，现在已经成为大长腿美少女。近期，李湘再次炫富，再晒出女儿的照片，很多网友发现李湘真的是富养女儿，她的双肩背包就价值1090欧元，大约是8400元，一个很随性的帽子就价值2000元左右，只是随身的装饰品就价值上万，那私下生活的她更不知道有多少的奢侈品。